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山西平遥的曹玉。我是来自山东济南的张哲。我是来自四川成都的陈可欣。我是来自浙江嘉兴的徐若梅。我是来自浙江省湖州市的周阳。我是来自江西九江的郑好。好，我是来自江苏省苏州市的邹黄黎。我是来自吉林延边的易嘉诚。我是来自广西玉林市的苏贝贝。今天是来金门大学的第二天，这里的环境非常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吉林体育学院的曹玉。我觉得金门的环境很好，最好的就是他们这边的人很可爱，说话也很甜，然后欢迎你们以后来这边玩。我们来自四川大学国际经济与贸易系，现在就读于金大气管系。对，我感受比较深的是这里的人，然后还有习俗、建筑，然后包括寝室。然后首先人真的非常的好，然后闽南文化在这边也体现得非常明显，然后寝室也非常的舒适。我相信这次金门之行会非常愉快。在金门虽然风很大，但是国际处的老师和我们一对一的学伴都非常热情和温暖。在宿舍我们有24小时的热水和冰箱，然后呢，在金门你可以感受到两岸三地的这种战地文化和闽南的建筑风格，我觉得非常值得一来。很高兴能够来到金门大学。金门大学给我的最初的印象就是环境优美，住宿条件非常的棒，老师也很好，可以说是做到了以学生为中心。如果大家有机会，欢迎大家来到金门大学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吉林体育学院的易嘉诚。这里风景优美，天气晴朗，很高兴可以来到金门大学学习。金门大学的老师和同学人都非常好，然后校园也很美，宿舍超级棒，然后希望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来这里体验生活、体验学习、体验这里的风土人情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四川大学外国语学院英语专业的郑好。就是金门的风师爷很可爱吧。我觉得金门大学的住宿条件非常好，同学也都很可爱。如果大家有机会的话，欢迎大家来金门大学玩。大家好，我是周阳，来自浙江师范大学环境设计学，现在在金门大学学习建筑。金门气候宜人，风景秀丽，欢迎大家来金门旅游学习。我在金门大学耶。